主耶稣基督讲，伊就是活命的美娘，来到耶稣遮的人，心灵的确袂夭饿。相信耶稣的人，心灵永远袂脆干。请收听《活命美娘》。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平安，大家好。咱做伙要过来听《活命美娘》的单元。咱要继续来谈这个天马的护书的这个概论吼。咱顶回有听过天马来真书的概论吼，这是保罗写的无问题吼。对象是互少年传道提摩太。提摩太真可取的所在就是伊乖巧，伊单纯吼。伫迄种的时代吼。伫迄种的迄个信仰的经历内底有足侪人受影响，有足侪人传异端，有足侪人靠家己、靠金钱、靠权势。但是看起来读这个题目来真后，咱会感觉真欢喜终于我嘛有一个通遵循的这个所在啦。所以两张批甲看起来，题目的护书佫较亲切。佫较有人情味这是保罗第二摆伫这个列入去加角的时阵咱讲迄个所写这个批信啦当然迄个时阵可能伊知影家己要顺道已经要为主耶稣的道理互人害死伫世间的日子无偌济，所以伊恳切来提醒提摩太几件代志差不多3件代志。第一件就是2章的第3节讲爱做基督的精兵这提摩太护书。2章15节讲爱做神无愧的工人。第3爱极力追求圣洁，做神贵重的器皿。过来第4就是讲爱认真传道理、传福音，无论得时不得时。咱咧讲无论得时不得时伊所讲的背景就是讲当时传耶稣爱互人掠去关、掠去拍、掠去刑狱所以这就是不得时啦得时咧就自由的嘛所以这个得时不得时毋是单单只着讲不管什么时阵拢爱传，其实佫较要紧就是讲你有迄个胆量无？你有迄个勇气无？传耶稣会去互划清界限，传耶稣会去互关押，传耶稣会去互这个处罚你敢无？所以信仰的热切，甲信仰的根本，甲信仰的勇气就是安尼当看出啦最后一个提摩太讲当守住这个本分应当爱去遵守的就是传扬真理的福音啦对当以后有公义的冠冕来存留所以伊勉励这个提摩太爱极力来做主忠心的仆人，安尼当得美好的这个果效。咱要看讲这个批信内底提摩太护书是保罗第2摆去用关于加角内底安尼写的地点差不多是罗马啦这一摆关加大无共款，就是根据这个使徒行传所记录的第一摆封关的时阵，伊住伫家己住的所在，自由行动但是这是罗马政府对伊的宽待的这个对待，因为伊有罗马籍嘛当时佫有一群朋友含伊做伙伫身边这第一摆加角封关咧，讲起来也是较优惠一点嘛啦虽然是伫加罗内底讲起来是禁止行动尔毋是真正加角。那这一摆呢，真正关加啦完全拢去互孤立起来较早伫亚细亚的这个朋友嘛拢离弃伊啦。这1章15节看会到提摩太护书清楚会通看出这伫这个尼禄皇帝下令这个基督教诚做非法的宗教，所以就虐待嘛甚至来摆脱主后64年以后这罗马发生大火烧6暝6日，全城有14区的一半来拆做平地剩4个区无受害受难这个皇帝尼禄就下令将这个放火的这个谣言世界传，而且用尽各种的努力来洗掉家己的这嫌疑啦上简单的就是散播这个谣言，讲基督徒所放的火啦，纵火犯是这个基督徒下令逮捕，甚至抓起来的时阵就甲因处罚，这就是不得时的时阵啦你这个不得时的时阵佫去皇帝下令安尼，你敢佫传安尼来基督教就诚做毁坏了这个宗教信仰而且这一基督徒死伫真残忍的这个迫害下面呢。所以保罗伫主66年春天倒转来到这个东方的时阵伊的修德利用机会对当
当时基督教不利的这情形陷害保罗，所以保罗再一次叫用落入家内底因为伊公开宣读基督的福音嘛，所以这就是不得时的时阵，咱拄仔咧讲到迄个得时不得时，就是安尼啦。或者教会领袖往来见面往来开会啦、沟通啦、食饭，拢是危险的代志。因为罗马皇帝尼禄都已经讲这是非法的宗教，因为因就是放火，因就是歹人这个国民来处死这个基督徒、犹太人无一定犹太人啦就信耶稣的人保罗将一个朋友嘛，因为安尼甲伊毋敢接触啦，所以1章15节就讲大家都离开去保罗伫即个法庭互审判的时阵、审问的时阵伊只好家己勇敢面对即个敌人为家己做申辩伫4章16节，所以反驳每一项的即个控告，意思讲我虽然传耶稣也无败害而且耶稣的恩典甲能力是帮助人的互病人会能得到帮助软弱的人得到医治所以帮助甲医治拢会当讲互领受信的人成功来阻止即个要定义有罪啦所以就叫判关伫监狱内底看守听候法院的即个经审伫即个情形下，伊就写提摩太后书啦。所以提摩太后书的宗旨有几项，第一就是讲伊继续勉励勉励提摩太免受烦恼。虽然保罗老传道受这个苦难即马传道理传福音是无得时的时阵，因为绝对会向关起来是勉励提摩太讲爱搁较倚靠神、倚靠圣灵的帮助互相鼓励搁加强这个指示勉励伊讲要信耶稣伫主耶稣基督内底有苦难。咱都要亲像基督精兵同款批同款的受苦所在差不多有这个3摆至4摆这么多啦伊嘛勉励提摩太要尽忠去传福音、传道理传耶稣，唔通惊嘛袂使胆怯，因为个人的危险不足来挂意袂使用传福音做见笑的事，反正都要大胆去传去讲，而且讲得全备啦这就是伊重要的所在。第二就是讲呼调保罗另外一个宗旨就是将提摩太甲传调来这个罗马，因为知影离世的时阵伫要到因为伫家内底真寂寞伊期待这个提摩太会通甲伊做伙，就安尼伊交代提摩太较紧来罗马，无就看袂到第三个是见证我这张批信互保罗一个机会来记录家己的个别就讲伊这世人对耶稣基督对真理的这个服侍，规世人的服侍，盼望将来得到迄个未朽坏的奖赏，而且会通坦然来面对死亡，伊就一瞬就拢无惊吓、无惧怕所以提摩太后书的这个特征特别的所在有末了的话第一项末了的话这张批所记录的是保罗伫要死以前的见证甲劝告当提摩太读到中间的这个应许啦、警告啦、劝勉的时阵咱想讲伊心内是何等的安慰历代以来，这无价的这个批信就是有圣灵的引带，是真理的浇灌一直有这灰心困苦的工人来享受信心甲鼓励。伫面对工作寂寞的传道人有安慰、有劝勉的作用佮互神的这个困惑的使者就是讲工作人员要有新的这个属灵的感受，会当来克服这个困难来战胜反对的势力这是末了的话伊内容一般的内容，提摩太后书是咱讲是私人的这个批信嘛前书嘛是差不多啦使徒一方面劝伊爱大胆勇敢爱坚定爱忍耐一方面爱将未来看作是迄个无现实的一方面就是毋通甲未来看作是亲像玫瑰色迄个袂当实现的保罗面对的是实现的这个生命真实的而且伊也坚定讲这是耶稣基督所享受的，所以伊甲主耶稣基督的圣灵的关系真是值得考验的啦咱甲主耶稣的关系嘛是同款，要得到属灵的胜利，一定要有圣灵的帮助过来预告预告就是讲这张批拄要来的这个面对的这个离道背教
有2个所在确实的这个预言啦吼。伊预先看到讲迄个危险的日子来到三江第一站吼，因为人故意唔领受真理啦真道，随时来接受家己所爱这个教训，这错误的四江34站吼，有淡薄信徒有敬虔的外貌，违背敬虔的实意，这三江50内底有讲吼，所以伫愈来愈侪这个假基督假师傅内底吼，使徒保罗早就看出来这个离道背教的这个证明啦吼，那呢？更较需要护教，更较需要谨慎。对于整个提摩太后书来讲吼，伊的大纲甲内容的精要吼，保罗伫遮称提摩太做亲爱的囝，这个前书开头吼差不多啦吼。伊讲我真后生吼，真是我的后生，来看出保罗足疼提摩太吼。伫首先的起头就祝福伊愿因为人民平安，对百姓主耶稣基督耶稣来归乎你，这是请安问好。过来就是叫伊爱忠心事主，热切的传福音吼。伫这劝勉以前保罗无袂记你先感谢神，伊祈祷的心无煞少念提摩太，而且每日切切想要见伊。伊就求神纪念提摩太为伊所流的目屎，可见这个亲像爸囝的亲情，佮加进一步来勉励提摩太勇敢传主的福音，因为这是神赐予咱的是勇敢的心，毋是胆怯的，是刚强忍耐谨守的心。所以强调所传的福音是蒙神的恩典，毋是按照人的行为，而且因为耶稣基督的救赎就白白称义了吼。伊勉励提摩太毋通惊这个苦难的日子爱知影所信的是啥，这足感动人的为我亲弟所信的什么人？赞美诗嘛是安尼讲为我深知所信的是谁？所以信耶稣咱亲信耶稣的人甲咱同在，迄个软弱、迄个困苦、迄个悲伤、迄个黑暗，拢总驱逐了，心灵就快乐，就活泼起来所以。咱嘛接到足济安尼未信主以前忧郁困苦人变样的结果因为圣灵压惯领受主的道理以后个人生死都无重要伊会感觉讲紧来讲见证耶稣所以保罗勉励提摩太真理爱牢牢甲守住啦紧紧来守住这是所交付的这个善道，爱谆谆来教诲迄个尽心尽力为主做见证的人用福音做基任的人这个人拢爱互相带导，定定放在心内，安尼来关心而且这种真做咱的力量啦。所以靠着迄教我力量的我凡事都拢会当做。腓立比书第4章讲的这哪像都是咱缺乏的咱来靠主刚强保罗是安尼勉励提摩太。搁一项就是讲叫伊爱做无亏的工人。保罗甲提摩太讲，伫耶稣基督恩典顶头爱刚强起来。伊讲3个譬如，第一个譬如来做军人，做兵的人无互世俗的代志纏累，安尼互迄个调伊做兵的人来欢喜。你袂使搁你军人，你搁会当去做其他的代志袂使所以专心有武器，爱当保卫家园。第二，农夫就是劳力的农夫你都爱日出做日落休用心投入，亲像牛共款你当这个人努力伊都爱升得了粮食，所以军人甲做事人当然无共款。第三个比如就是讲运动员，这运动员身经百战，就是一定来训练嘛，考试就是讲比赛按照规矩比赛得顶伊就摕到荣耀的冠冕第一名安尼，那就讲咱要得神的喜悦，爱付出代价，你来训练嘛。得到这个永生的冠冕就是讲，互人看会到的，这有好的行为，安尼伫传福音的代志顶头就忍耐自约而且来持定这个目标，将来有更较好的收获，做神无愧的工人，都是爱安尼啦。过来免为迄个无谓的迄个言语的争辩互人安尼起妒起善起争竞，这个无益无帮助啦，只是会败坏人。保罗佫讲一个譬如讲，你大户人家人家有迄个金做的、银做的目气、下气来做真多贵重的，嘛有迄个卑贱的，但是若会当自觉脱离卑贱的事，安尼的确会当做贵重的器皿。那亲像无一定做金无一定是银虾做的也是木做的，拢会使只是讲你内容就是会当自觉，会当离开迄个误会甲罪恶味安尼合乎主用，你每一项器具拢会下用你无下用，盘伤浅，你免滴水的物件盘无够大地，碗无够大地，你滴的物件就有限。所以所谓贵重的器皿就是下用、适用
用得自然过来真会通来完成伊所得的物件。这就是讲圣灵会甲咱帮助下用而且毋通自甘堕落那圣灵咧催逼咧甲咱管教的时候，咱嘛爱谨慎往圣洁的方向行这就是要互神甲咱用，毋通随从情欲甲这个诱惑。主的仆人爱有胸腔所以保罗甲这个题目来讲凡事爱温温和和对待众人善于教导，存心忍耐，佮用温柔来劝戒迄个抵挡的人这2章24节25节佮来末世的警告3章开始保罗甲题目来讲末世的确有危险的日子来迄个时阵人爱安怎？人会专顾家己，自私自利，无亲情，自高自大，好宴乐，无爱神而且伊就预告安尼讲敬虔的人的确会遭受逼迫，所以基督徒爱确信家己心内所存的信仰亲像提摩太对细汉就明白圣经，对伊的外妈，对伊的妈妈，所以3章16节才有讲这个圣经拢是神默示的，会通教训人、督责人，互人归正，教导人学义，拢是有益的这个义就是神的标准，所以咱要学的是神的标准，毋是搁用人做标准互属神的人会通完全伊比惊，讲因为善事咱听起来足欢喜的末世虽乱，人心虽歹，但是咱真正主的门徒会通倚靠圣经的真理圣灵的帮助来了解正道，无伫这个世俗恶欲恶事顶头来目拉三家己，而且会通赢过试探进一步会通行出真理，活出基督，安尼才会通完全所以保罗最后佫再讲不要传道一定都爱传道，无论得时不得时，就是向逼迫嘛不要紧互拍互骂甚至为主顺道，你甘愿无？这拢会专心用百般的忍耐，各样的教训来责备人、警戒人、劝勉人这是4章第20节讲的虽然人暗耳孔毋听真道，但咱犹原要凡事谨慎忍受苦难，做成传道的功夫将神交予人的这个积分来尽完整完成。保罗讲伫第4章后壁遮，伊讲被交关的时候到离世的时候到伊将家己生命当作祭物献伫基督神的面前伫祭坛的面前，最后伊安尼写这个美丽这个乐章咱定然拢知影讲，迄个美好的地我已经踏过了，当跑的路我已经跑尽了，所信的道我已经守住了，对当以后有公义的冠冕为我存留，这是按照神的公义审判的主伫迄一日要赏赐予我的，不但赐予我，嘛赐予迄个囡仔爱慕伊献献的人所以这诗歌是安尼讲那美好的仗我已经打过了，当跑的路我已经跑尽了，所信的道我已经守住了，从今以后有公义的冠冕为我存留咱最后来祈祷咱做为额头灭祷，奉最后所信命祈祷，主爱天父感谢学到你伫信仰的历程内底，阮一定要经历足侪艰难，有外在有内在，主你圣灵的保守甲看顾，互阮维护神的话，维护真理，活着的时阵勇敢来行出基督的荣耀，软弱的时阵靠主刚强虽然互主耶稣灵来应批咱嘛要来荣光主的名。主伫这个末世人心乱，世代乱但是咱靠主耶稣基督伫为得救的教会内底伫真理顶面的造就伫圣灵的保守咱就会当显出这个荣耀神的这个神迹奇事伫咱的身躯来造就人，造就兄弟姊妹。主亲像保罗所讲的那到阮最后迄一日会当唱这得胜的诗歌，美好的地拍过，当跑的路走过，当神的道守住，安尼主你的确将公义的冠冕来赏赐予阮，因为安尼阮欢喜感谢，阮将荣耀颂赞归主耶稣的圣名因为平安临到阮的心上，哈利路亚，阿们。